天又来黄河溜网了，风比较大，拿出装备来。一切准备就绪，下河带鱼了啊！今天的风有点大，不管这草了，下河吧。水流成急啊！今天的天气非常恶劣啊，水流是冰凉刺骨啊，在黄河里顶着寒风溜网啊，带上帽子吧。这不是越走越深呀，太冷了，哎呦！今天下午变天了，可能有雨啊。这个温度又降低了啊，这个鱼不得上来活动了。哎呦，好歹浅点的，到收网时候了。第一网收网来了，没有鱼啊，哪让下第二网？今天水太冷了，鱼不上来了。这个深度是真厉害，到这一块摸头了。放网吧，带个鱼不容易啊！沉住气儿，慢慢放网，让它飘起来。